就在刘氏兄弟肆意妄为做大城市的十多年的时间里啊，他们也曾屡次涉险，但是每一次都能够逢凶化吉。而美国一道险关，他们的江湖地位影响力又更胜从前，以至于在政界、商界、司法界，人们也要对他们避让三分。人们不禁要问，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他们一次次涉险过关？在手眼通天的刘汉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一张复杂的关系网？在110专案中，和刘汉、刘伟等人一起被提起公诉的，就有当地的三名政法干部。他们分别是案发时担任德阳市公安局刑警支队政委的刘学军，担任德阳市公安局装备财务处处长的吕斌，和曾任四川省什邡市人民检察院副检察长的刘忠伟。长期以来，三人和刘伟一直称兄道弟，过从甚密。刘忠伟嘛，就是孩子读书嘛，我为了他方便嘛，接孩子方便，我买了台车送给他嘛，这都是我主动买的。然后孩子读书嘛，我给孩子出了20000块钱赞助费嘛。然后我带孩子们到香港去玩，我拿了30000块钱给他。其实刘学军跟我在一起的嘛，那么多年，就他过生日，送过10000港币。李斌过生日，我给他买过一块表，39岁生日。除了给这三人送金钱财物，刘维还几乎每周都会和他们在自家的会所里聚会，一起寻欢作乐，甚至吸食毒品。我自己当时缺乏足够的警惕性，只想着这么多公检法的干部都和他在一起，关系也很好，8小时以外玩点这些东西无所谓，经常出入迪厅，经常吸食 K 粉，无形之中对形成的社会关系和对外起到了一些作用。因为这样特殊的关系，刘忠伟、刘学军等人利用手中的职权，为刘维及其马仔的违法犯罪活动大开方便之门。从给刘维的孩子上户口，到为刘家兄弟的赌博机生意护航，再到给刘维修枪送子弹，刘忠伟等三人一次又一次挑战着法律的底线，最终沦为了刘家兄弟犯罪的帮凶。专案组调查发现，2009年110案发生前夕，刘忠伟三人与刘维一直保持着密切来往，对刘维等人策划枪杀陈富伟的行为既没有制止，也没有举报。这以后刘学军问我，见面都会问我关于陈富伟的事，并且告诉我公安跟踪陈富伟的情况，每次谈话刘忠伟、李斌都在场。通过行贿、帮助升迁、提供毒品等手段，刘氏兄弟编织起庞大的关系网，换取有案不查、压案不办、毁灭证据、重罪轻罚。在刘汉犯罪集团所犯下的一系列命案中，我们不难发现，涉案人员几乎没有受到法律的追究。这是一份2003年5月绵阳市涪城区人民法院发出的判决书。我们惊讶地发现，因非法持枪被举报的团伙主要成员孙华军，从被警方抓获到法院审理判决缓刑前后只有15天，神奇的办案速度堪称奇迹。当然，这一系列严重违背法律程序的处理背后，都有无法见光的钱权交易。为了寻求更大的保护伞，刘汉经常利用自己的妻子去结交官员夫人，从而接近官员。他会带我一起去跟他们一起吃饭，吃饭的过程中呢，刘汉会向他们赠送大量的黄金珠宝，还有翡翠，等贵重物品，价值几十万甚至几百万，有时候还会通过赌博的方式向他们行贿。据杨雪和刘汉团伙的核心成员供述，这些年刘汉所编织的关系网，随着他的经济实力扩张，层次也是越来越高。从最先起家的广汉、德阳，辐射到周边的绵阳、成都乃至北京。尤其是在有了省政协常委的身份后，他结交的官员级别已非普通富豪所能比。为拉拢辅市官员，刘汉不惜重金铺路。刘汉在结交官员很大方，肯花钱，而且还投其所好。在四川，很多人都知道刘汉是有大背景、大靠山的人物，所以在政界和商界，人们争相巴结着刘汉，明里暗里对汉龙公司的业务大力支持。
而有了保护伞庇护的流汉犯罪团伙，敛财之路更是畅行无阻。他们甚至左右着当地的地方政权，甘权扰政。对于能给他带来利益的官员，可以帮忙提拔升迁；对于阻碍他利益的干部，则不择手段予以清除。2000年，刘汉在小金县开发四姑娘山旅游项目，遭到了县长的反对。刘汉直接在外面放话，项目不给我，你这个领导也当不了。果然不久，这名县长就被调走，项目也顺利到手。2007年，刘维在广汉市经营沙石，运沙石的货车超载，当地的镇党委书记因为对此进行制止，也被降职调走。我们当地的一些超社会的人和地方官员都愿跟着他们刘家，为他们做事。超社会的人跟着刘家觉得很有面子，出了事做了犯罪的事，刘氏家族会利用他们刘家的关系摆平。地方官员跟着刘家觉得有机会和高官接触，有升官的机会。干部要进步，找组织部门不行，找党政干部不行，找刘汉就行。正因为刘氏兄弟具有的这种极不正常的超能量，不少人私下把他们称为第二组织部长。十多年来，刘汉犯罪集团的淫威在当地形成了一种强大的心理控制，很多受害群众不敢申冤，一些政法干警谈刘色变，甚至地方官员对刘家也是讳莫如深。专案组在四川调查取证时，受害人和知情者害怕遭到刘家的报复，纷纷回避。你们是四川的还是哪里的？我们说是专案组的，是湖北的警方，这个他才能跟我们谈这个案子，谈这些事情。我们通过办案民警不断地进行法律宣传，这个讲清了我们打击黑社会性质的决心，这些人民群众啊，这些相关的证人呢，应该说这个逐步的这个树立了对这个法治的信心，树立了对政法公安机关民警的信心，这个敢于出来这个作证。在中央的高度重视下，通过艰苦努力，上百名专案组民警辗转北京、四川、山东、云南、广东、海南等十多个省市，行程数十万公里，询问600多人，获取证人证言1000多份，调取相关资料10000多份。经过近一年夜以继日的辛勤工作，目前这起特大黑社会性质犯罪案件成功侦办完结。随着刘汉等人被提起公诉，案件进入了公开的司法程序，这位被称为潜在水底的富豪的真实面目也将随着法庭的审理而水落石出。